王子狗，有你王子狗位，真是奇怪，小出我迎接再说。啥所在？九河鬼叔啊！城主，你是城主？是啊。奇怪，小王为何无记得呢？啊，这是普奇庵记过王子一个。今天来到此地，另有一事，为了一个破雷米而来。破雷米，伊是谁啊？看着你，伊是我小妹哦。林千金，你的宝妹吗？是啊。太好了，本王是快有鬼来到孔雀城，要办起个婚姻大事，将你的小妹嫁到都你里来。有言理智，你有话要讲？我给你机会，讲。王子，有什么代志？既然也是王子，要来娶我的家妹，当然我也是真欢喜。也唔知影王子为什么会看上阮家的家妹呀？我看上你的家妹，搁有理由吗？你的眼神，好像是你跟我讲。小妹，你真惊吓？你内心是无同意的吗？哪有可能？我内心当然也是真欢喜，哪有可能无同意一事呢？动心，动心。伊爱知影，我拢准备娶你的小妹，是你的荣幸。你的小妹嫁到天宫里来。后宫所在，享受荣华富贵。王子，我今天故故我来提起伊甲你小妹的情思哦，最好你是哦，甲我来同意。是不是王子？哪有可能看你无去这件的代志？你多多王子的地位，我欢喜就来不及嘛！我是王子啊！
新北的孔雀侠专辖书名改姓。是咱变卦的是无代无志，竟然王叔，我甲阮哭一声你来，要摕阮小妹的亲事，若是无答应，孔雀侠所为所为，拢爱无命，罢了。为着孔雀侠的所为，小妹，我只有牺牲你，为着小妹开来。来你。